大家平安，欢迎收听迦南之声，我是尤伯牧师。今天12月5号，我们要分享的主题是看见上帝的救恩。经文要读路加福音3章1到6节。弟兄姐妹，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金句。全人类都要看见上帝的救恩。路加福音3章6节。根据路加的记述，在罗马是当时世界和帝国的中心，凯撒提比留做国王，并且在位15年之久。罗马他正在强盛的世代当中，所以不论是总督分封的王，都是凯撒提比留所钦点的，即使是大祭司也得配合迎合君王的心意，所以当时的宗教也在罗马权势所控制之下。罗马政府反对亚那做大祭司，在西元6年被罗马巡抚居尼流任命为大祭司，但是在西元16年被革职，另外指派该亚法做大祭司，而亚那则留在犹太公会中，但是他们都不是按着上帝的制度而设立的，这在显示当时宗教的衰败与堕落。在以权势为主的处境之下，可以说当权者说了算，而当时候的历史是权贵书写的历史，但是路加非要写权贵的历史，他不是要写这些权贵的历史，他要写的是上帝救赎作为的历史。所以路加要读者所知道的，不是这些权贵的历史，而是所信的是确实的，是有关上帝救恩的历史。上帝的话语临到在旷野的约翰，这样的话语逆转了一切现实的观点。刚才提到说，上帝的话语并没有临到这些的权贵的当中，而是临到在旷野的约翰。上帝的话并没有透过君王、权贵，甚至是宗教领袖来发出。上帝的话没有临到华丽的宫殿，上帝的话却临到旷野。接着在旷野的约翰传达救恩的好消息。路加的安排从凯撒到总督分封王、大祭司，至宫殿和圣殿，最后以上帝的话临到，聚焦在旷野的约翰，透过他展现上帝的作为，如何逆转历史里的现实和必然，好像一定是这样。路加一开始他就记载什么？一位不可能生子的老妇人，竟然怀孕生了儿子；一位不该怀孕的童贞女，却生了孩子。这就是路加在记述上帝逆转了人以为是现实或是必然性的，而这位
降生的和平君王救主耶稣，他出生在刀剑建立之下的盛世下。降生的好消息是由卑微的牧羊人传开，并不是靠着在皇宫或者是华丽的宣传。上帝借着低下阶层、卑微贫困的人，展示他的救赎和恩典。路加他描述这个逆转，在宣告这是上帝的历史与作为，好像先知以赛亚所宣告的福音，每山谷都要填满，大小山冈都要削低，弯曲的路径要修直，崎岖的道路要铲平，全人类都要看见上帝的救恩。在今天的时代，我们想想上帝的话会临到什么地方，临到什么人？还是今天的人并不在乎上帝的话语，上帝说什么，可能只在乎历史的现实，还有那有权有势的人所说的话。在这不在乎上帝的话语的人当中，是否也包括了教会呢？从路加的叙述看来，答案好像是肯定的。如果上帝的话临到你，你会在乎吗？上帝对你说，这个救恩会临到全人类，你相信吗？你会像约翰一样勇敢对人群传讲悔改的信息吗？我们来默想，约翰传达上帝的应许，全人类都要看见上帝的救恩。那这救恩你已经得着了吗？如果你得着了救恩，你会与朋友分享吗？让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主耶稣，感谢您为彰显上帝的爱而降生，借着约翰传讲悔改的信息，使人看见主耶稣你的救恩。祈求圣灵也赐给我们能力，能够奉主的名勇敢向人分享耶稣基督你降生的好消息。你降生是为了要除去世人的罪，使人能够得救恩，成为上帝的儿女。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感谢您的收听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订阅并给我们好评。我是尤伯牧师，祝福您一天都充满平安、健康、喜乐。我们下次再见。